天天重磅现场，实时海量资讯。小伙伴们早上好，这里是每个工作日早7点准时和你相约的 Big Bang 来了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泽鹏。在这里呢，要感谢最大的年轻人兴趣互动社区 QQ 兴趣部落对我们的大力支持，希望今天的猛料趣闻能让你一大早就嗨起来。今日欢乐颂里的小蚯蚓和谢童组起了新 CP， 两人正在横店热火朝天的拍摄新剧《香蜜沉沉烬如霜》。在昨天的探班活动上，杨紫和邓伦坦言18岁就认识了，简直不要太熟，聊起天来也是互损不断，尤其是说到吻戏，邓伦的回答真是让秦俊杰听了想打人呢。一起去现场看一看。日前，杨紫和邓伦主演的古装新剧《香蜜沉沉烬如霜》正在火热拍摄中。在探班活动中，邓伦表示18岁就和杨紫认识了，还说和老朋友拍吻戏完全没在害羞。结果杨紫在旁边突然开怼了：跟杨紫这么多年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心里一直觉得是没有什么变化。那天我还问过他，我们俩演吻戏的时候，我说你会紧张跟尴尬吗？他说不会啊，他说因为我见到你，我就觉得你是个男人。邓伦同学，你是否还记得当年大明湖畔的花非花雾非雾？面对吴良导演的起哄，第一次和杨紫拍吻戏的你，还是一枚会羞涩的青涩男孩。导演先把杨紫后面亲了亲一个，就没辙了，然后亲了一下下就特别的尴尬。其实还好，有一点，因为没亲过。而刚被邓伦吐槽像男人的杨紫，面对记者提问给男友秦俊杰准备什么七夕礼物时，回答也是 real 机智。说起来，杨紫邓伦正在横店拍戏，秦俊杰的新戏就在相隔不远的上海取景，小八哥祝福奶们七夕见个面发个糖，恩恩爱爱哟。最近电视剧《归还世界给你》曝光了一组最新剧照，娜扎和小宝总杨烁等人在国内戏份杀青后转战法国继续拍摄。剧照中首次出演霸道女总裁的娜扎小姐姐造型十分惊艳，妥妥的高贵冷艳白富美。然而万万没想到，网友路透的真相居然是这样的：仙女裙的下面配一双黑色的运动拖鞋，白富美 boss 一秒变成隔壁村口加工厂厂花。小八哥真的很想问，面对这样的反差，你们是如何做到不笑场的？这还没完，这双运动拖鞋还出现在这里、这里，还有这里。网友笑翻的同时，纷纷猜测罪魁祸首是娜扎的高海拔，她只能穿平底鞋才能让画面看上去更和谐。小八哥十分期待娜扎会用懒汉拖鞋在戏里擦出怎样的爱情火花呀。电影《战狼2》目前票房突破52亿，随着电影热度持续增长，吴京和谢楠的爱情也成为了大家关注的焦点。有网友发现，吴京曾在某活动红毯上被主持人提问，拍《战狼》为什么不找妻子谢楠当女主角？吴京当时的回答可以说是虐狗教科书了。为什么《战狼》的女主角是于楠而不是谢楠？我一般对我的演员比较能下狠手，对自己的人不太容易下狠手。不过不想对自己女人下狠手的吴京却被自己女人下了狠手。近日网上还曝光了一组谢楠给吴京理发的画面，谢楠这一推子下去，吴京秒变地中海男神，生动诠释了什么叫吴京打彩无可奈何。对此小八哥只想说一句：谢楠呐，你家老吴都变成中配版谢广坤了，你咋还有心情笑出声呢？《无心法师2》前段时间上线了，争议最大的角色应该就是神秘的黑帮大少小丁猫。第一部里的凶残萝莉岳绮罗这回演了个真男人，哎妈，自从当年叶童演许仙之后，泽鹏这么多年还是头一次看女人演男人呢。日前我们特意采访了小丁猫和岳绮罗的饰演者陈瑶小姐姐，没想到脱了男装的她长发飘飘，超级温婉，说起话来也是又软又甜。那么她是怎么把小丁猫演得如此攻气十足呢？一起来听小姐姐的爆料。无心法师2从上周开始火热开播，不过剧里最会撩的男人不是咱们六块腹肌的法师韩东君，也不是傲娇的白娘子 Mike， 更不是自己演自己儿子的王彦霖，而是陈瑶饰演的黑帮小少爷。第一部里的凶残萝莉岳绮罗怎么在第二部里变成了男孩子？明明长着一张娃娃脸，眼神却杀气十足，很危险。西装长衫领带领结花式切换，既会穿又有范儿，手控也能一本满足。在这里头条君必须画个重点，陈瑶演的小丁猫可不是在女扮男装玩套路，仔细看，这可是一枚实打实的纯爷们儿，站着上厕所的那种。小丁猫刚出场时，广大弹幕儿还在吐槽剧组脑子瓦特了，男配音听着好出戏。法师叫无心，师称何人？
刷屏喊话，把我家乐器螺还回来。追到第二周的时候，评论已经变成了求猫爷翻我牌，被猫爷酥断腿，甚至有迷妹探班时一头扑到了猫爷的怀里。妹子，你有没有看到旁边无心顾及白琉璃的表情？角色不走寻常路的陈瑶同学还开发了一项神技能，自己和自己谈恋爱。看看 B 站上越来越多的乐器罗家小丁猫 CP 剪辑，这种双方都很煞黑的有毒 CP， 头条君真是磕得停不下来。我对你一直都有心的讨好，我想你都知道，你却无心的给我一个拥抱，然后转身走掉。我对你一直都有新的烦恼，不想让你看到，你却无心地说着那些玩笑，而我想听的话，我却听不到。进能搞基，退能百合，能撩得动陈瑶的，看来只有他自己了。如果要问高人气黑帮大少是怎么练成的？陈瑶告诉你，先咬下狠心剪短发，只能咬着牙，然后就是当时就是觉得你们剪吧，不用管我，不用看我，然后你们就继续剪。就是其实是最心疼的是最开始那一下子，就是头发一下子变短了，是吧？对，其实心疼，但是是不拒绝的。我觉得，因为我内心我也是觉得是要剪的。听说剪完了之后你就被自己帅到了，然后突然就很开心。对，然后回去洗澡的时候又很伤心，因为我洗澡的时候，但一洗头一搓，我就感觉扎手，就的确是太短了。为了身高不熟人，16厘米的内增高也要果断穿。当时我印象当中最难的就是走路，男生，因为其实我的身高和燕林、东君包括 Mike 其实身高还是差距很大的。如果你说一排男生站在一起，我突然矮下去了，就也挺奇怪的吧，毕竟演的还是一个挺有气势的人，就个不能输啊。所以那个鞋也特别高，我里那个鞋跟是增高了的，里边还加了很高的增高鞋垫，特别不好走，相当于穿了一双高跟鞋。为了身材不输人，二头肌、三头肌、宽肩膀统统都要有。对，那就是一个肌肉衣，特别厚，因为薄了吧，它显不出那个质感，就是因为你看我现在小小的一只，但是可能我作为男生的时候，我的肩膀已经到这儿了，因为必须得宽嘛。然后呢，如果肩膀做宽了，没有肌肉的话，就这是空的，就也特别奇怪。反正二头肌、三头肌我都争取到了。不过陈瑶同学告诉我们，外表酥还不是真的酥，小丁猫的神奇 boss 设定更加带感。小丁猫这个角色挺特别的，反正他很神秘，他不是一个人，但是具体的呢，我还是希望大家就是到剧里面去看一看。然后呢，他自己其实他是一个比乐器罗更高的存在。乐器罗在第一部里面就说凡夫俗子俱为沉迷嘛，可能在小丁猫的眼里，这个凡夫俗子也包含了乐器罗和无心。要说小丁猫身份有多高，看他碾压全剧组的排场就知道，定妆造型是最华丽的。燕林和东君就我们三个人基本上是一起定的，然后呢，我一套一套出来都是感觉特别的精致，然后我看东君和燕林一套一套出来就是那种特别的质朴，然后他们俩就说哇，你这待遇真好啊。戏里的衣服是最洋气的。就连吃饭都是帝王般的待遇。我记得我每一次，拍吃饭的前那个戏之前，剧组就都要提前好久订好多外卖，因为我的那个餐呢是必须要有一个大长桌，满满的一桌子就一个人吃，他们都不可能吃的特别豪华。平民阶层的。对，我每次吃的时候又有钢琴又有美女，然后一桌子菜，环境也特别优美。得意忘形的陈瑶还在专访中曝光了猫爷的原型。我演的这个角色呢，他是一个上古神兽饕餮。饕餮。厉害了厉害了，别看小丁猫身姿瘦小唇红齿白，一线原型那必然是战斗力爆表。还有大家怀念的乐器罗冲破封印对粉丝打招呼，好久不见。隐藏颇深的小丁猫啥时候魔化？小丁猫能不能和乐器罗高能互掐？头条君想想这些画面就已经燃起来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了，请在观看节目后给我们留言或发弹幕进行互动，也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了解更多的八卦资讯。明天会有更多精彩的节目和案例，不见不散哦，拜拜。